到你，却又惊雷起。长夜落日山河灼，你在缥缈云里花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唱歌一曲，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唱歌一曲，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唱歌一曲。哦，这些都是你的随身衣物。在扬州时，陆吉英和宁氏对我说你遇难了，可我却始终不愿意相信。因此，这些衣物我一直带在身边。现在，终于可以物归原主了。哦，怀先生，哎，我不姓怀。我之所以把你单独请来，就是因为你的从前牵涉了很多的机密，而这些是不能够让旁人知道的，你明白吗？我不会对任何人说起，包括小青。你依然有着自己准确的判断。我的真名叫狄仁杰，是朝廷的宰相，也是皇帝派到江南来查案的大臣。哦，你是皇帝派来的？是的。哦，此次临行之前，皇帝为我指派了2名副手，一位就是江淮督察使曾泰，另一位就是你。是我？你是朝廷正3品牵牛卫大将军，一直跟随在我的身旁办案，已经有很多年了。这一次奉命跟随宁氏离开洛阳，不想却出了这样的事情。这些我一点儿也记不起了。能对我说说你的经历吗？小青对我说，她发现我的时候，我已在运河中漂了好几天，浑身被水泡得发白。是她将我搭上了快船，把它捞上来。好，来，小心点，小心点。来，我罩住他了。来，搭把手，来，用力，1、2，上来了，来，放好，来，醒来后，我觉得自己就像刚刚出生的婴儿，从前的一切都想不起了，包括我自己的名字。脑海中唯一残存的碎片，就是熊熊燃烧的烈火和你的样子。来，坐。后来，我随小青回到了她的家，就在那里住了下来。小青的家就在附近吗？离这里很远，在洪泽湖区，
叫卧虎庄。卧虎庄？是啊。怎么？你知道？你住在卧虎庄？小青的家也在卧虎庄？是啊，小青姓葛，是卧虎庄庄主葛天霸的女儿。她是葛天霸的女儿？小青是我的救命恩人，我们是最好的朋友。我能够看得出来。那么，躺在榻上的那位病人又是谁呢？他叫彭春，其实我们并不认识他，只是在半路上把他救下的。能对我详细说说这个彭春的事情吗？你知道这些有用吗？此事对你、对我都很重要。为什么？如果对水生，我可能会有所隐瞒，但是对元芳，我不会。你来选择吧，是让我将你当成水生呢，还是当成牵牛卫大将军，我的卫队长李元芳？我知道你想知道的事情，但是为了小青，我不能这样做。因此，我现在宁愿做水生。等等，难道水生的身上就真的没有一点正义感吗？而今淮北地区私盐猖獗，食盐竟然卖到500文一斗，百姓们无力买盐，啖食过活。远的不说，你到盱眙附近去看一看，有哪一家的饭桌上摆着放了咸盐的菜蔬？对于那些贫苦百姓来说，他们只能忍受。我亲眼见到这盱眙城中的百姓，一个个身形浮肿，脸色蜡黄。不要说干活养家，就连走路都要扶墙而行。这种日子有多么痛苦，你能体会到吗？可是那些操纵私盐买卖的大鳄们，却毫无同情之心，丧心病狂地一次次抬高盐价，谋取暴利。他们自己则过着花天酒地、纸醉金迷的生活。水生啊，难道这些你真的没有看见吗？你我都很清楚，淮北地区私盐的总源头就是卧虎庄，那些不法盐商就是从葛天霸手中买进高价盐，然后再提高价格卖给百姓。我知道。那么卧虎庄的私盐是从何而来，你知道吗？据我们分析，卧虎庄售卖的私盐很有可能就是朝廷运往淮北地区的平价官盐。然而这些盐却被歹人在邗沟所劫，造成运河梗阻，漕运不通，从而致使淮北爆发盐荒。而歹人们则趁机将劫得的官盐偷偷运往卧虎庄，由葛天霸负责高价转卖，以谋取暴利。目前我们所要搞清的就是卧虎庄发售的私盐究竟是不是邗沟被劫的官盐，而彭春正是了解此事的关键人物。你们早就知道彭春？正是。现在，你已经将我当做了李元芳，是吗？你本来就是朝廷的大将军李元芳，救民水火，伸张正义是你的职责。
这封信对你们来说，也许有些用处。这是林阳写给葛天霸的信。卧虎庄发售的私言，果然是韩沟复传失踪的官言。这一点现在已经可以肯定。水生啊，这封信是从哪里得来的？是从彭春的枕下找到的。彭春奉命为卧虎庄送盐，可奇怪的是，他却并不将装盐的大趸船驶入庄子，却停进了飞云浦内。几天后，盐船被人所劫。葛天霸命我和小青负责调查此事。盐船被劫？正是。经过几天的跟踪调查，我们发现，抢劫盐船的是我们的朋友盐枭庞四，而背后主使，竟然就是葛天霸本人。他为何要劫夺自己的盐船呢？这正是我到盱眙来的目的。是这样。都怨我鬼迷心窍，就这样断送了弟兄们的性命。真想不到，事情竟然会是这样。我一定要查出事情的真相，替死去的弟兄们报仇。哎，庞四哥，这件事也许怀先生能帮上忙。哦，真的？怀先生是能替咱穷欠户做主的人，你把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他，他一定能替你找出凶手。二位兄弟，怀先生请你们过去一趟。走。请。你是说庞四手下的盐枭是被官军所杀，盐也是被官军掳走的？正是。你分析的很有道理，这一定是葛天霸做下的圈套。他借刀杀人，灭掉庞四，这可以理解。可他为什么要通报官府呢？一旦这些食盐落入官军手中，定会充公，这岂不是赔上了老本儿？在淮北这个盐价如金的地方，为了杀死盐枭，却损失如此大批的食盐，这值得吗？我也是想不通，他究竟为什么要这么做？方才你说到那个赵先生，我怀疑此人便是官府中人。不瞒先生，这次我之所以来到盱眙，一来是为彭春治伤，二来就是想查清此事的来龙去脉。你放心，此事包在我身上。多谢先生援手。黄九，曾先生啊，先生啊，庞四啊，水生，你也在啊？我将你的遭遇对怀先生说过了，他答应帮忙替我们追查。真的？庞四啊，那个在太平镇客栈与你会面的赵先生，是个什么样的人？40岁上下的年纪，中等个儿，皮肤挺白，2只眼睛放着金光，看着挺吓人。如果再见到他，你能够认得出来吗？当然可以。怎么样，春儿？夫人，我在城中转了一天，终于打听清楚了。昨天夜里，严氏在家中被人杀死，那个为严氏传孝的长婆子也遇害了。他终于动手了。恩师，您叫我？曾开啊，
我刚刚仔细地推究了一下上午勘察严氏死亡现场的情形，认为有2点非常可疑呀。哦，是哪2点？在凶案现场，你有没有注意到严氏的那双手？手？是啊，他的手。严氏双手的状态是这样的吧？正是。于是，第一个疑问便产生了：严氏的双手为什么低垂在地，而且手上没有血迹？恩师，学生愚钝，没有听懂您的意思。这样吧，我们现场示范一下。是，请恩师示下。来，你在对面站好。我的这只手就是孙喜旺的剪刀，你就是严氏。明白了吧？哦，您是说，如果孙喜旺用剪刀刺向严氏，严氏为什么没有做出反应？不错。刚刚我们已经试验过了，你的举动是任何人都会做出的下意识反应。如果说孙喜旺用剪刀刺向严氏，那么他的反应应该也不例外。然而我们在凶案现场所看到的严氏的尸体，却双手低垂，这就证明严氏在遇害之时没有做出任何应有的反应。这说明了什么呢？会不会是这种情况？恩师，咱们再来演示一下。好，我是孙喜旺。当时孙喜旺用剪刀刺向严氏时，严氏确实像我刚刚那样，双手抓住了剪刀。然而孙喜旺毕竟是男人，这一下他又用尽了全力，致使严氏没有抓牢剪刀。剪刀透过其双手的缝隙刺入他的体内，而后孙喜旺又连刺了数下，致使严氏死亡。这时严氏的双手才垂了下来。按照你这种说法，他的手是被刺杀之后才垂下去的，对吗？正是。如果情况是这样，他的手上是不是应该沾有血迹呢？是啊。而且死人的肢体非常僵硬，这一点你应该知道。如果严氏死前曾经做过反抗的动作，那么死后尸体的手臂及手指绝不会像现在这样低垂放松，很有可能是手臂抬起、五指曲张，或者是其他各种动势，而不可能是静态。有道理。恩师，那您说，严氏为什么没有做出反应呢？因为在剪刀刺入严氏的身体，致其死命之前，屋中的灯火突然熄灭了。什么？灯火熄灭？不错，正因如此，严氏在黑暗中没有看到剪刀刺向自己，当然也就不会做出任何反应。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其他合理的解释吗？是的，目前看来，这是唯一的解释。可是，又是谁将风灯熄灭的呢？这便是第二个疑点。如果真的是孙喜旺因为愤怒杀死了严氏，那么你想一想，他会不会在杀人之前先跑到桌边，将风灯熄灭，而后再跑回来杀死严氏呢？不可能，这种举动太不合理了。如果不是孙喜旺将风灯熄灭，那么这件事又是谁做的呢？会不会是风将灯火吹灭的呢？你来。这种灯，民间管它叫气死风，能将它吹灭的一定是大风。昨夜
我们一直与何武奇在后园饮宴，外面并没有起风。而且，你再仔细回忆一下，当时现场风灯所摆的位置。当时的情形是这样的吧？不错。这就怪了，风灯的位置一不在门前，二不在窗旁，而是放在墙边，就是有大风也不可能将其吹灭。而且，你看看这个灯罩，是用厚薄围成的，风是根本吹不透的。既然如此，灯又是怎么熄灭的呢？难道有第三人在场？我们先不忙着下结论。第三个疑点，这第三个疑点就是这把杀死严氏的剪刀。剪刀有什么可疑的？这柄剪刀有一个血手印，你注意到了吗？是的，那是一只左手的血手印。问题并不在于这血手印是左手的还是右手的，而在于它的位置非常奇怪。剪刀上印有左手的血手印，可以肯定，杀人者定是孙喜旺。当时在现场，你们也都看到了，这把剪刀的套手外圈上有一个清晰的左手血手印。不错，学生看到了。可孙喜旺不就是个左撇子吗？还是那句话，问题不是出在血手印是左手还是右手，而是这个手印的位置非常不合理。哦，怎么不合理？如果你是孙喜旺，怎样握着剪刀才能使出力道，将人戳死呢？当然是这样才能用上力。那么血手印应该在哪里呢？应该在套手之内。不错。可恩师，剪刀的套手之内也有血迹啊。这是当然。因为凶手就是握着剪刀的套手之内，将严氏刺死的。我所说的疑点也正在于此。如果凶手真是孙喜旺，他握着套手之内将严氏刺死，可为什么会在套手的外圈上留下一只血手印呢？也许孙喜旺是抓着剪刀的外圈将严氏刺死。那你试一试，看看能不能用上力。这样使不出力，碰到阻力，剪刀就歪了。人体的皮肤韧性很强，更不要说死者还穿着衣物。你想一想，这样抓着剪刀，能在人的身体上刺出那许多深深的伤口吗？有道理。可以断定，凶手一定是握着剪刀的内圈将严氏刺死。如果是孙喜旺杀死严氏，在杀人之后，他只要撒手将剪刀扔在地上便可以，却为什么还要用左手再去握一下剪刀的外圈，从而留下自己的血手印？这岂不是多此一举，而且也很不合理？那恩师，您说为什么？因为是真正的凶手强迫孙喜旺这样去做的。什么？真正的凶手？这几个疑点只能说明，真正的凶手并不是孙喜旺，而是另有其人。另有其人？不错，我们做这样一个推断：在孙喜旺与严氏厮打之时，
真正的凶手潜入了他的家中。就在孙喜旺用剪刀指着严氏的一瞬间，凶手吹熄了风灯，而后扑了上去，抓住孙喜旺持剪刀的左手，向严氏身上狠狠地刺去。由于房中黑暗，他看不清严氏身体上的要害所在，因此剪刀在严氏身上刺出了很多伤口，才将其致死。而此时，孙喜旺已经彻底惊呆了。凶手点燃了风灯，露出了自己的真实面目，逼迫孙喜旺在剪刀上留下了那个手印。恩师，这是不是太匪夷所思了？这凶手怎么会知道孙喜旺夫妇厮打，又怎么能赶得如此恰到好处？而且，在杀死严氏之后，为什么还要点燃风灯，让孙喜旺看到他的真正面目？还有，孙喜旺被人陷害，他为什么老老实实的听凶手摆布，而不奋起反抗？这些似乎说不过去吧？曾太啊，来，你先坐下啊，让我一个一个的回答你的问题。首先，凶手并不知道孙氏夫妇在厮打，他是适逢其会才顺水推舟。你想一想，即使当时孙氏夫妇并未厮打，难道他就不能先杀严氏，而后灾害孙喜旺，做出这个杀妻的骗局吗？这倒确实是不难。可他为什么要点燃灯火，让孙喜旺看到他？而且，孙喜旺为什么不反抗呢？这两个问题可以合成一个来回答你。凶手之所以点燃灯火，就是为了让孙喜旺看到他，从而产生畏惧。为什么孙喜旺看到他会畏惧呢？因为这个凶手一定是让孙喜旺非常害怕的人。哦，至于孙喜旺为什么没有反抗，原因就更简单了，那是因为凶手并不是一个人来的，因此孙喜旺只能就范。恩师，虽然你说的有些道理，可学生还是觉得不太可能。待案情大白之后，你就会觉得一切都顺理成章。那凶手是什么时候潜入孙家的呢？还记得今晨我与孙喜旺街坊的一番对话吗？你听到孙氏夫妇吵闹是在出京时分？正是。那么听到惨叫之声是过了多长时间？也就是半顿饭的功夫。哦，这之间吵闹之声停过吗？惨叫之前好像停了一下。停了多久？很短，大约就是半盏茶的功夫吧。这几句话你还记得吧？记得。可这又能说明什么呢？如果真是孙喜旺怒杀其妻，他一定是在狂怒之下动手杀人。那么喊叫声一定会持续到严氏死之时，又怎么会在杀人前停顿了半盏茶的功夫呢？恩师，您的意思是，这半盏茶的停顿，就是凶手在黑暗中抓住孙喜旺持剪刀的手，刺向严氏，而最后致命的一下，才令严氏发出了临死前的惨叫。还有，在此之后，那位街坊还说到了一件事。昨夜还听到了什么？别的就没什么了。你再仔细想一想。哦，对了，二人吵闹当中，院子里好像发出扑通一声，不知是撞倒了什么。扑通一声。当时现场的情形你看到了。孙氏夫妇所有的行为动作都是在屋内完成的，并没有出门。那么，街坊听到的这扑通一声又是什么声音呢？当然是
凶手跳墙落地时发出的声音。可恩师，凶手为什么要这么做？他的动机是什么？好像不太充分呐。那个在通衢客栈中错杀春香和田六的凶手，作案的动机是什么？杀死何武奇呀！恩师，您是说杀死严氏和常妈妈的凶手，与杀死春香和田六的凶手是同一个人？难道不是吗？这个神秘的凶手一直处心积虑要除掉何武奇，在客栈中，他失手错杀了春香和田六，不但令同伴受伤，还使衙门介入了此事。于是，他吸取了上次的教训，精心策划了孙喜旺杀妻，并夜入常家，逼问奸夫下落，杀死常婆灭口。这一幕极为逼真的好戏，将我们的断案方向直接引到了孙喜旺的身上。果然，今晨勘察2处命案现场之时，我们按照他预先的设想，将怀疑的焦点都集中在了孙喜旺的身上，并由此得出结论：孙喜旺怒杀其妻，杀人之后一不做二不休，潜入常家，从常婆口中探知了奸夫乃是何武奇。这个结论一经成立，后面的一切便都顺理成章了。如果有一天何武奇被杀，那么凶手自然而然的便是孙喜旺，不会再有旁人。好一个滴水不漏的计划！而且他这样做是一箭双雕，既嫁祸孙喜旺，为今后杀死何武奇铺平了道路，又能够借机除掉孙喜旺。因为孙喜旺曾经在通衢客栈D字丙号房中看到了那个女人的真面目，一旦那个女人露了馅儿，他也就无所遁形了。你没有感觉到吗？就在我们准备将孙喜旺招到河源辨认疑犯的时候，恰恰发生了这2桩命案。严氏、常婆被杀，孙喜旺畏罪潜逃，这不是有些太凑巧了吗？不错，此事学生也觉得非常蹊跷。现在想起来，定是何夫人将拆字之事告诉了凶手，凶手才立刻行动起来。我想下一步这个凶手定然是要设计除掉何武奇，最终嫁祸到孙喜旺的身上。因此我可以断定，孙喜旺现在一定是在他的手中。哦，您是说昨夜杀死严氏之后，他将孙喜旺劫走了？正是。恩师，这个凶手究竟是谁呢？他故意做作，强迫孙喜旺在剪刀外圈上印下那只左手写手印，就是为了使我们坚信杀人凶手是孙喜旺。而恰恰是这步蠢棋暴露了他自己的身份。你想一想，有谁知道孙喜旺就是那晚潜入通衢客栈中的第3人？又有谁知道孙喜旺是个左撇子呢？是他！不好，何武奇！
快！怀先生，这么晚有事儿吗？家老爷呢？ 1个时辰前出去了。去哪里了？小的不知，他只是说去会一个朋友。他一个人去的？正是。不好，我们还是来晚了。怀先生，出什么事儿了？李春呐，在。你立刻叫醒所有的随从，马上出发，全城查找核武器的下落。是。哎，怀先生，究竟出？何静，你久居河源之中，可曾发现你家夫人有什么不寻常的举动吗？没有啊。你不说实话。小的不敢，确实是没有。你家夫人左肩受伤是怎么回事？先生，您怎么会知道？你的话太多了，回答问题。先生，您说的一点没错。几天前的凌晨，小的发现夫人慌慌张张地从外面奔回房中。过了一会儿，丫鬟春儿跑到管事房中去讨治刀伤的白药。第2天，我暗中询问夫人身旁的小丫鬟，她说夫人是左肩中了刀伤。通衢客栈地字丙号房中的女人果然是她。还有什么发现？我将此事禀告了老爷，他让我千万不要声张，严密监视夫人的动向。就是您在府中饮宴的那天夜里，我发现夫人趁夜来到后园，在角门的太湖石旁与一个男人幽会。先生，果然是他，将拆字之事告诉了凶手。凶手发现事情败露，这才夜入孙家，杀死严氏，绑架了孙希望。其目的就是让我们无法证明夫人便是地字丙号房中受伤的女人。曾先生，您2位在说什么呀？何静，你有没有看清楚与你家夫人幽会的那个男人的脸？他穿着斗篷，没有看清。对了，就在刚刚，我看见夫人悄悄溜出正堂，她怀里还抱着一个灰色的胆瓶。胆瓶？正是。胆瓶？先生，这只胆瓶是武奇请高手匠人所制。从外面看与寻常的瓶子无异。然这当中却有2层内胆，靠机关发条开启。哎呀，如此机密之事，武奇对老朽竟毫不隐晦，足见合作之诚啊！瞒着别人还能瞒着您吗？不过说句实话，事关者大，武奇不敢掉以轻心。因此这藏卡之处，除了我一人之外，就连夫人都是不知道的。哎呀，怀某受宠若惊啊！先生请看，这就是到卧虎庄对盐的铁卡。难道他也是为了盐？文士，您说什么？赵先生？什么赵先生？走。想什么呢？水生，下午从怀先生那里回来以后，你一直心事重重的，是不是有什么不妥啊？我最见不得你这副吞吞吐吐的样子，有什么话你说呀？小静，别怪我，我将大趸船被劫的始末原委都告诉了怀先生。啊？为什么要告诉他这个？因为他是什么？今天我从怀先生那里
知道了很多事情，都与你爹和卧虎庄有关。什么事情啊？算了，你不想知道的。关于我爹，我知道的已经够多了。哦，怀先生答应帮助我们调查整个事情的真相。嗯，怀先生是个很有本领的人，有他帮忙，事情会顺利得多。水生，这不是很好吗？我怎么会怪你呢？小青，事情可能并不是你想象的那样。这是什么意思啊？哦，水生啊，怀先生，怎么样？怀先生，恒春还好吧？非常好。庞四呢？已经睡下了。来。你必须马上行动，跟踪追查。好，我立刻叫醒庞四。走。大人，老爷，怎么样？找到了。请记得订阅频道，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按赞、分享。